大家好，我是小开。我手里面这台三星的顶级旗舰，当初全新机上市的时候，售价可是一台正儿八经上万的这么一个价格啊！今天小开花了4099不到一半的价格，收到了一台国行纯原装、没有任何问题的机器，它就是我手里面这台三星 Note 系列目前最顶级的旗舰，三星的 Note 20 Ultra。屏幕的话是一台完美屏的机器，没有任何黑点以及老化的情况出现。机器有一些瑕疵，就是边框有一些磕碰以及划痕。机器成色的话只能有一个八星的这么一个成色吧，但是好在价格便宜，4099的这么一个价格，屏幕没有任何划痕。目前的话我所知的话，市场上韩版以及美版的价格都要4100的，所以说4099买到一个国行的机器还是挺值的，买一个保护套一带这个成色的话，就真的不用去担心了。国行的机器的话，它是可以随时在线更新系统的，然后这个三星的 PAY 支付也是可以去使用的，指纹支付这些都是没有任何问题的。它搭载了一个 6.9 英寸的三星 OLED 曲面屏，一个 2K 的这么个屏幕啊，屏幕显示分辨率特别给力，大家可以看一下，没有任何颗粒感的存在。然后它同时也支持一个120Hz 的高刷，打开以后的话是非常流畅的，丝滑，没有任何卡顿的情况出现。它也支持一个杜比全景声的双扬声器，我用鱼的兔去测试了一下，跑了一个69万分的这么一个成绩，还是挺不错的。搭载了一个高通骁龙865 Plus 的处理器，日常使用的话性能还是非常够用的，玩游戏的话也是可以在超高画质下面去流畅运行的。这台机器的话用来打游戏或者看电影听歌啊，绝对是一个非常大的享受，因为它这块屏幕非常优秀啊。 Note 系列嘛，最经典的就是这个手写笔了，这个手写笔的话也是一个原装的手写笔，原装的手写笔的话要100多块钱，可以去连接蓝牙使用，如果是国产笔的话就不可以连接蓝牙，这就是价格便宜100多块钱的原因了。我这个是一个原装的手写笔。 Note 20 Ultra 的话应该算是三星 Note 系列最后一款产品的吧，因为 Note 21的话到现在都没有发布，所以说还是比较遗憾的。我用它的相机的话拍摄能力也是非常不错的，我们可以看到这是我在室内随手拍的一张照片，我们把它放大看一下细节，这个细节是不是处理的也是非常不错的，这样远看是不是就可以当做壁纸来使用。所以说三星在相机这一块啊，真的对比苹果的话，我个人感觉也是一点都不差的，真的随手一拍就可以当做壁纸来使用。4000多这么一个价格可以买一个国产的全新机的高端机器，你会去选这个二手的三星吗？